各位朋友们，大家下午好。那么我是诸位老师，我们要开始今天我们在本次的一个互动了哈。那么我们来做一下今天的一个课程的内容的一个总复习哦。我们来快速的做一下关于我们在上一堂课程我们大家所互动到的内容，我们来做一下复习。OK。那我们今天进入到我们在 EAS 的全球直播的第15堂课程和第15场的讲座。对于在先前呢，我们大家一起做讨论的内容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到底讨论过了哪些哦。那么我们在讨论的这些我们在讨论的这些内容呢，我们想要跟大家做一个很快速的一个说明。我们之前在讨论整个9大循环的架构。那9大循环的架构在运作的时候呢，9大循环的运作的模式它包含了前面的5大重点以及后面的4大政策架构。那前面的5大重点呢，我们有讲到的工作盘点那工作盘点是所有的9大循环的架构的核心基础。那么这核心基础只要确定下来之后，我们就可以在整个组织发展的9大循环的运作的模型上面呢，逐步的去往上去提高它的一个运作的一个完整度。那么9大循环它跟薪资的联动关系是最重要的。OK， 9大循环的薪资呢，它是所有的工作盘点工作分析、职能的分析。教育训练等等的一些相关的运作之后呢，它在整体的一个对于人才的价值的衡量上面呢，它是一个相当重要的一个连结关系。那我们在讲连结关系的时候，我们在前几堂课程其实都有提到了，我们从 Level 1到 Level 6这个升迁的职能架构，包括了薪资的核定价值。那么我们在讲薪资的核定价值呢，我们在说，从 Level 1开始是所有的人进入到我们的公司或者是它的对应的一个直属的功能单位之后，那 Level 1就是所谓的新人，新人进入到了他的工作的岗位，那么他们都属于 Level 1。那么 Level 1呢，对于一个公司，它在人员聘用的时候呢，其实你不要去设定太多关于 Level 1的条件，只要他有意愿。好，那很多人就是会认为说呢，我们没有，我要他的学历很重要，然后我要他的经历一定要有，这些不是 Level 1的条件。如果你要他有背景他要有产业相关知识然后要他有那些我们称之为的对应的技能。那么这个都不是 Level 1的要求。Level 1的要求呢，是他只要有意愿，然后他有良好的学习的态度，然后他对于他对于一些基本的理解能力，只要有那个条件，基本上就可以了。所以 Level 1呢，是任何人只要有意愿学习，我们就会让他进来，这叫 Level 1。你设定门槛，那个是设定给 Level 3以上的，我们才会去设那么多的门槛。所以我们一定要先弄清楚，我们到底在找的是一个新手新人，还是我们在找的是一个有经验的、有底子的人。那有经验、有底子的人，你才会去设定他的一堆的门槛。那如果是 Level 1的话，他只要有意愿，就让他就来了。所以我们在做人员任用的时候呢，一定要先弄清楚我们到底是要找哪一类的人。OK 那我们也有在上一堂课程呢，我们有讲到。在人员的培训上面呢，是 Level 1到 Level 4，我们采用培训的模式。到 Level 5以上Level 5跟6，其实你要用 Level 5跟6的人呢，不一定要从我们的底层去培训上来，它可以空降。所以我们在再帮大家复习一下，我们在讲 Level 1到 Level 6的升迁条件的时候呢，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就在于。空降管理者或是空降领导者，他必须是 Level 5以上，他才适合这么做。对，那 Level 4已经是属于我们称为的基层主管，或称为小主管。那小主管呢是不合适
是不合适用空降的。我们在上一堂课程有说到，小主管适合从底层升迁上来，它不合适直接空降的，这个是相当重要的关键认知。OK， 那我们来在这些基本的一些原则概念，那我们把它建立起来之后呢，那我们就会对于一个组织的整体的人力架构就有了一个完整的理解。那么 Level 1到 Level 6，我们把它依序定位进去，在职称来说的话 ，Level 1就叫做新人 ，OK， 年纪无关，学历无关啊，他只要是新来的都是 Level 1。OK， 那 Level 2就称为专员了，我们称为初级专员，他只要能够独立作业，我们都称他为 Level 2。Level 3就是能够解决问题的中级跟高级专员，好，那一般来说的话，大概都叫他中级专员 ，OK， 那就是代表说他能够解决问题了 ，OK。Level 2叫做初级专员，是只能够做 follow 那些 SOP 的事情哦，他还没有办法说能够去解决问题啊，但是他就是能够基本上照着你规定给他的规则，他能够去做，那差不多就是 Level 2的条件。那 Level 3呢？就是能够解决问题的中级专员啊。好，那 Level 3也是对公司来说是很重要的人，那这个我们等一下再来说哦。那 Level 4就是所谓的高级专员 ，OK， 那他们就具备多职能的高级专员 ，OK， 所以高级专员呢是 Level 4，中级专员是 Level 3。那么 Level 4如果他想要朝管理职发展，到 Level 4的时候呢，就可以开始承担管理工作、管理责任。所以 Level 4就是我们称之为的基层主管的位阶。那到 Level 4开始呢，它就会进入到双轨模式。所以我们在讲 Level 4的时候呢，我们用简单的 A、B 线的概念，我们就称这叫做双轨升迁。到3的时候呢，都还是单职能；到4的时候就成为复合职能。那么复合职能呢，到 Level 4的时候呢，都进入到双轨模式。所谓的双轨模式，就是 A 线为 administrative position 或 administrative line 为行政职。所以行政职有行政管理的职能，行政管理的职能呢，在职级的分则来说的话，它就开始带一个小团队了。那么它也是我们称为的4A。Level 4A 它是一个小主管，我们又称为客级主管，又称为基层主管。那么一个4A 它的工作就是在督导它的功能部门、它的团队，帮这个团队做基础的程序要求、程序检查、作业的品质检查。好，所以 Level 4呢是一个工作的我们称之为工作品质的管理者啊，他在做的就是程序要求哈，然后在做的人员的职能跟技能的培训。什么是职能呢？职能就是他在胜任这个工作所需要具备的概念、认知、尝试、产业的背景，啊，这称为职业能力。那么技能是属于操作类的，好比说叉车啊，好比说机械设备，好比说电脑 ，OK， 或者说操作的手工具啊，或者是一些设定的设备，这些都叫做操作技能。技能是操作性的，所以技能可以考试，职能也可以考试，但职能不一定能够在外面被学到。技能基本上就是所谓的通用技能，好，所以技能可以在外面被学到。那职能很有可能要进入到你公司之后呢，才能够去学习相关的职业能力。那么这就是我们称之为的 domain knowledge。每一个产业都有它自己的独一的的一个产业的相关的知识，所以每一个产业都有它自己的产业知识。那么每一家公司都有它自己的独特的产品，所以公司的产品呢，一定也要有对应的产品教育训练、产品的操作训练、产品的应用训练、产品的一些障碍排除。所以有一些产品呢，在用的时候它就会有一些状况啊。那碰到这种状况的时候，你该怎么办呢？能不能去理解相关的一些问题？我们就称这个叫做产品培训。所以职业能力一定是由公司内部传承的。我现在就要让大家开始去思考这个问题了。请问您的公司在您的部门每一个部门
您的 Level 4A 那一位主管，我们称为基层主管，他是否具备对于团队的职能跟技能的要求、督导跟教育的能力？因为4A 的基层主管那这个我们称为叫做客级主管，叫客级主管。那客级主管呢，就需要对他的部门的团队人员要有职能的培训要求。在编制上来说，它有点像是用英文来说，它叫做 supervisor。OK， supervisor， 也就是他的工作呢，就是做一个督导者，他就是教练。那他是最重要的灵魂人物哦，因为一个4A 称职，他的团队是很优秀的，新人进来都会被他训练到在很短的时间内就能够独立作业。OK， 好，所以一个4A 称职，他能够把他的团队带得很好。然后这位4A 他只要交办一些工作，或者是掌握一些重点，看一下他的团队的工作结果，大概就可以知道他的团队的工作的能力好不好了。然后团队的表现好不好，这位4A 的主管他就会开始去要求并且去给予重点培训。所以我们称之为说4A 是一个公司在执行团队非常重要的关键枢纽。公司的4A 要越多越好。OK， 所以呢，晋升的管道呢，你就必须要，所以今天的课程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你要空降5以上的人没有问题，可是4呢，你必须要留住。所以如果公司的4没有留住，你会很糟糕了，因为4也意味着整个公司的 domain knowledge 产业知识、产业经验都在他们身上。那么他们本身也是我们称之为的公司的历史经验的传承者，历史知识的传承者那客情最熟、产业最熟、经验最熟的，大概都在他们身上了。所以呢，从我的角度来说，我会很在意一个人进公司之后 ，Level 1到 Level 4要花多少的时间？你有没有去算过？一个新人进到你的团队之后，他要花多少的时间可以被培养成为 Level 4呢？如果是4年，那你就要有心理准备，4年的时间就是一个常态的一个时间。那你在留才的时候呢，就要特别去重视。当一个人到3年之后呢，你就要开始对他做重点培训了。因为到3年之后呢，差不多就是这个人他开始已经是 Level 3要转 Level 4的时候了。所以 Level 4对我们来说就叫做很有价值的人才。他们也就是在现在的人力资源的我们称为人力资本论的论点当中呢，就是 Human Resource Capital HRC 人力资本论的论点当中呢，他把人视为是一个等一下，OK 好，在那个人力资本论的概念当中呢，最重要的一个我们称之为的人力资产。人力资产这件事情呢，并不是所有的人都是你的 asset 资产。人力资产这边只针对我们称为的 Level 3到 Level 4，才称为公司必须要重点加码的人力资产，因为他们代表着整个公司的 know how。如果你流失了3跟4，你流失了3跟4，这也意味着整个公司的人力价值就会有严重的流失。那么3跟4的流失也意味着公司会有潜在的经验或技术上的断层，或知识上的断层。因为 Level 3跟4是把人才，特别是新人进来之后，他们要去教导的非常重要的关键枢纽，要由他们教。你要去想4以上是不是就5了？那如果5是空降的，那他根本没有操作经验啊，他也没有操作的能力，他有的是领导能力、沟通协调的能力，也许他有非常强大的资源，内外资源他可以去协调，但是他没有什么呢？他没有操作经验，他没有操作经验，任何空降的人都没有公司内部的操作经验，所以我要跟大家再三的声明 ，Level 3跟 Level 4的薪资，为什么我们在上一堂课程说它必须
是 Level 1跟2的2倍啊，就是它的一个 baseline 的一个2倍的条件。因为如果你没有把他们的薪资用2倍到2.5倍去流入他们的话呢，那公司下面的很多的基础的人才呢，就会没有人把标准 SOP 的动作教到好。那很多人就会问了，那这样的话一来的话，我那种 Level 3跟 Level 4的薪水不就要给很多吗？对，你给多一点没关系啊，因为他不是很多人啊，你要去想，他们呢一个人可以当2个用，因为第一他本身就是高级，好高级专员 ，OK， 然后他又多职能化，所以他的理解能力相当的强，问题解决能力也很好。当下面出了问题的时候，他还能够跳下去补位，去 cover， 所以他们是很有价值的人才。那么对公司来说呢，他们也是你的同业最喜欢挖角的对象。所以如果同业懒得自己培训人，那么他一定是从你的公司去挖 Level 3跟 Level 4的人让他用，然后你的 Level 3跟 Level 4的人被他挖走了之后呢，立刻在那家公司就成了小主管，或成为中阶主管。那么这个就是很多公司他们就很喜欢去挖这样的人啊。那你学了他挖开出来的价码是多少？就告诉你，就是2倍到2.5倍，对，就是2到2.5倍。那我们自己内部就先把那个薪资调到这么高，那它的相对好处是什么呢？这叫做买保险。所以人力资源在薪资政策上面，要对 Level 3.5跟 Level 4的这一群人呢，一定要记得重点加码。OK， 好，那 Level 3呢就要加到2倍咯， Level 3.5呢，就是你要开始要去给他重点加码，就慢慢就把它加到2.5倍上面去了。我刚刚有说人不会特别的多，但是他们很重要，他们很重要。好，所以你要留住，这就是我们称之为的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的概念。他们就是公司的青山 ，OK， 他们就是公司的种子。你只要把这些种子教练留住哦，你再招募更多的新人进来，你都不怕，因为新人就是有人教，这是我要特别强调的一点。那么我们说 Level 5跟6呢，他们的工作不在于带执行团队，他们的工作呢是在于看到未来，他们要知道如何去做跨部门的协调，他们要有能力去处理跨部门的争议，他们要有能力去理解高层的想法，因为 Level 5跟6在解决的问题是公司的营运发展朝向未来，所以 Level 5跟6在做的是整合。好，而不是在做执行。执行是 Level 4以下的，执行团队最高就是到 Level 4，所以自然升迁，好，就是升到 Level 4。因此我要跟大家说，公司如果是在一个成长型的状态 ，Level 4要越多越好。公司如果是在成长型的状态，那么公司的 Level 4要越多越好。那么如果公司是现在是处于已经发展到了一个瓶颈期的话呢，那你的 Level 4。那 Level 3跟4跟 Level 1跟2呢，差不多比重呢，差不多就是1:1，好，或者是3:1，好，最大大概3:1 ，OK， 好，这样子就可以了。如果你已经到了瓶颈的话呢，那差不多就是Level 2以下的大概是最大，这就是3，好，3:1，那你的3跟4就是一个，所以一个在3跟4呢，大概就要大概就有3个 Level 2左右的人力比重 ，OK， 好，那这就是发展的一个我们称之为成熟型的一个组织。好，所以 Level 5跟 Level 6呢 ，Level 5就是我们称之为的部门经理了 ，Level 6呢就是在督导部门经理的整合型的，我们称为协理，好，就是 Level 6，我们称为 Director 的 Level。那么 Level 4叫做 Supervisor， 这个是4A，5A 就是 Manager， 就是 Department Manager 或 Functional Manager， 每一个部门都会有一个 Manager。那 Level 6A 就要带到3个部门。协理 director 要带到3个部门。如果按照这样的概念去看的话呢，一个经理下面就要有3个 supervisors， 就是3个功能小组，那为一个部。那么一个协理就要有3个功能部门的 manager 让他带，这样子才会是一个合理的组织开展的树状结构。尽量不要有一个专员，好，然后一个科长，一个经理，然后一个协理，啊，这个是很奇怪的状态。OK， 那么这一定就是因人设事的安排。
OK， 好，所以在组织的发展上呢，不要有这种状况。对，就是一个主管下面一个人，然后都是单线一个人，我们这个叫做一指单传，你中间只要一断掉了就全断了，啊，那这个很危险的。OK， 所以在组织的一个发展上呢，一定要记得1对3的开展，啊，1对3的开展。好，那这个是组织发展的最小的运作单位1对3。好，那4以下的呢，它可以1对7，甚至1对10都可以。也就是一个基层主管可以带到5到7个人，甚至5到10个人。那人数呢是由什么来决定？人数是由复杂度在决定，复杂度越低的人可以越多，因为都是高度的标准化。但复杂度如果越高，专案类型的呢，大概1到3、1到5就已经会让这个小主管很吃力了。好，所以这个是一个概念。那一个部门主管呢，下面就要带到3个小主管，啊，就是3个课级主管，所以一个部门下面3个课，那一个协理下面3个部，这个原则很重要哦，这个原则很重要哦，好，那一定不要忘记。那协理的工作就是在排解部门之间的障碍，所以协理本身呢，就是对整个公司的营运协调能力要很强。事情当然都不是他做，因为他就出嘴巴啊，但是他的经验值很重要，因为他知道东西在哪里，然后应该要怎么解决问题。他本身的沟通协调能力要很好，他的商业逻辑要非常强，然后他要知道怎么去解决商业逻辑的问题，但他不是在做操作面的问题，他不解决操作面的问题，甚至他不知道操作面的问题要怎么做。如果你的部门的协理呢不知道怎么做操作面，很正常 ，OK？那如果你一定要求他要能够解决操作面的问题，那我会说，那你对他的要求有点太高了。你看过你公司部门的协理，如果今天他是在带行政管理部，然后他下面有 IT 团队、IT 部门，请问你的行政协理他知道怎么去设定你的 router 吗？他知道怎么设定防火墙吗？他应该不知道。好，那他不知道很正常。OK， 那你的开发部的协理，他可能下面带设计部，那请问你的开发部的协理自己会画 AutoCAD 吗？会画 SolidWorks 吗？可能也不会，好，那不会很正常，因为什么呢？因为他做的工作是在做整合，不是在做操作。Operation 的工作是 Level 4要很强，但到 Level 6 Director 的工作不用很强，在于 Operation。那这个是一个组织正常化发展一定会有的现象。OK， 好，那我们这边就先补充到这里。那我们来看这一张图了，工作要有层次感呢，就要有难中易的定义了。所以呢 ，Level 1到 Level 2.5呢，大部分都是简单的程序作业、程序事务 SOP。所以我们在讲的 SOP 就是针对这一群人在做的。OK， 那么当 SOP 越标准化，啊，那我们的行政的效能啊就要越高才对。那么你反过来想，当 SOP 越标准化，也意味着你对于人的需求就可能会越来越少，因为我们现在是在一个自动化的环境。自动化的设备跟机械，第一，我们有 IT 系统可以让很多的作业流程被 IT 取代。再来，我们有自动化的系统 automation machine， 我们可以让很多的人工的作业透过自动化的机械设备把人力作业取代掉。所以越是 SOP 的标准作业，它对人力的运用应该要越少才是。所以在一个高度自动化的生产工厂，它其实对于人力的运作的需求就越少，但它对于每一个个体、每一个个人的专业要求、技术要求、职能要求要越高，所以呢，他们就不叫做专员了，他们就会越来越像一个技术工程师、设备工程师、操作工程师这些我们称之为的他是 engineer， 他是 engineer。OK， 好，那么你会发现到说，越是高度自动化、标准化、IT 化的现代化企业，它对于专员的要求就会越来越高。它会要求它的专员要会用 ERP 系统，要会操作各种不同的 IT 设备，好，然后要能够使用各种不同的资讯化的设备或者是数位化的工具，在线上直接 engage 他的客户，或是 engage 他的 suppliers 供应商，或者是直接就用数位化的通讯设备或者是工作平台来解决公司内部的运作操作。行政单位可能就会上 EIP 系统，业务单位可能就会用 CRM 系统。那
生产单位可能就要用 ERP 系统，所以使用系统它就会越来越被需要，那它就不是劳务工作了，它开始进入成为问题解决的脑力工作者，或称为知识工作者。那么当他越成为知识型工作者的时候呢，他就越不是 Level 1，也不是 Level 2，它越来越像是一个 Level 2.5。所以一个 S， 也就是说，现在的工作如果在您的公司，它不再是那种简单的劳务作业，公司已经有自动化设备把作业流程取代掉了啊，比如说 Auto Bar Scanner，OK，RFID Scanner， 一些自动化的感应设备啊，它将很多的进货作业全部都用 barcode 取代掉，感应设备把它取代掉，所以以前的人工作业不见了，不需要了。好，或者是现在很多的账务系统呢，第一线人员就直接业务销货单就直接 ERP key 上去了啊，会计人员就直接把很多的一些单据的作业呢，就直接系统化 key 上去了，甚至客户直接下单的时候呢，自动抛转寻求单、采购单、订单变成销货单。那么在这个自动化抛转的过程当中呢，你的人为的作业全部都被 ERP 系统的自动流程的抛转作业取代掉了，人员的工作不见了啊，人员的工作不见了。那人员的工作不见之后呢，你对于 Level 1跟 Level 2的人力需求就会大幅度的减少，但你会对于工程就是整合式的多职能化，或者是说系统化操作型的人员的需求就会变多，因此你对于人员的理解能力、学习能力的要求就会变高。虽然还是 SOP， 但是这个 SOP 呢，它是很多种的 SOP， 然后当事人要能够消化掉，所以它会变成我们称为的 Level 2.5。好，它不是那么的机械化的作业，它也不是那么单一化的作业，它需要一定的程度的理解力。OK， 那它是我们称之为的中阶专员，好，中级专员或者是中级工程师，那么它成为2.5。也许他一开始招募进来的时候，他就必须是2.5，他要有一定程度的 understanding， 他要有一定程度的自学能力，然后有不错的理解力。所以你一定要去看到你的公司要的是哪一种人。OK，那如果你要的是一种高阶的人才，我就会建议你了，必须去如果你要一开始招募人就要用到2.5的话呢，薪资就要开高一点了。Level 1到 Level 2呢是快速的培训，好，快速的培训，然后到什么样的人我都可以用的，这叫 Level 1跟2。可是你要用2.5的话呢，大概就是要能够快速，要能够自学能力强，理解能力好，最好他还是有一些底子跟背景的，那大概都要2.5了。2.5的薪水开出来了就要比较高，好，就要比较高。OK， 那如果说我们上次有讲嘛，如果 Level 1用的是1000块美金的标准的话，那 Level 2.5呢，你大概就要用1.5倍了。OK， 到 Level 3的时候就用到2倍了，也就是说它大概是要1500块美金。啊，在 Level 3的时候就要2000块美金这样的一个条件，将薪资，因为未来是个人才跟时效的竞争，啊，未来是人才跟时效的竞争，你要的人贵精不贵多，你要的人是贵精不贵多，所以你要把人的效益用好。那么你要的人呢，只要他的解决问题的能力强，他的 level 够高，那他可以解决问题，那么你就会希望他的流动率越少越好。所以我要让大家开始回去做一件事情盘点一下您的公司到底有多少人已经是在2.5，已经到3，然后但是他的薪资并没有像我刚刚所说的拉开间距这么大。那么下一个问题呢，就是你盘点出来之后，你发现哇，它间距真的很近哎，那这个就是风险了，因为他们很容易被挖走，所以你现在就要开始了。你如何计划政策性的去拉高他们的薪水？好，如何有计划政策性的去拉高他们的薪水？这个就变成是现在您的薪资政策必须要赶快去解决的问题。OK， 好，那么我们在帮企业在做人力资源跟组织诊断，这个就是第一个我们在诊断的点，因为我们要让公司的关键人才，他们称为 key talent， 好，这些关键人才要能够在第一时间被留住，而不是被挖走。那当他被挖走的时候，你要花好多时间去招募很多的人，然后再重新去培养。可是现在的问题就是，很有可能他们就是拥有关键知识跟技术的人，
然后他们一旦被挖走之后呢，你就产生了断层，知识断层、经验断层、技能断层，全部都断掉。因为你的 Level 5呢不会教，因为他太久没有做了，他忘记了。又或者说一些新的设备，其实都是这些人在学的，所以你纵使是老板自己亲身下来也不会做，这才是一个最大的问题。OK， 好，所以记得 Level 3、Level 4这两区块的人一定要花重金把他们留住，不要让他们被挖走。好，那到 Level 3的时候呢，才会开始有所谓的障碍排除、沟通协调，然后程序稽查的这些复合型的工作。那么这些复合型的工作呢，它很难培训，它要花很长的时间。所以呢，我们在做这一群人的一个培训来说的话，大概都要3到4年了。他进公司大概都是3到4年，在我们的一般的 average 来说的话，大概都是3到4年。有些部门呢，它技术领域越高的呢，它的时间就要更长，就要乘2，然后就是6到8年。6到8年，它的技术的层次才能够达到 level 3.5到4。那你想，如果你的薪水给很低，那么他们就不见了。所以我们在讲 level 2呢，跟 level 3呢，就是我们称之为的它的流动率是最高的地方，因为它很有可能他会发现他的技术上不去，那很有可能是他自己个人的资质问题，或是他的 performance 的问题。虽然他已经有到2.5了，但是他上不去。他上不去，所以你就会在 level 2跟3的时候，你会有一段的那个人员的流动期。turnover 在这个时候发生是高的。那么对公司来说的话，如果他没有办法继续再上来，那你宁可让 level 2就算了，就走掉好了，让他去别的地方，因为你也开始加码他们的薪水了嘛。所以如果人上不来，在这个时候呢，让他离开反而是 OK 的，我们称为这个叫合理。但如果他今天能够上来，你的薪水如果没有加到，他也会离开哦。他是被人家挖走哦。所以呢，level 2跟3通常都是公司的价值人才流失最大的地方。我再说一遍哦 ，level 5跟6被挖走，对公司影响不大。有人讲说，那不是很重要啊？我的部门经理走掉了，怎么会不重要呢？真的不重要。因为事情要有人做，他们不是做事的人，他们是协调人，而能够去做整合协调呢，其实你在早就有了。level 5跟6呢，反而在这个时候的市场，人力市场是很容易去找到补位的，但 level 4是现在最极为短缺的。记得我说的话哦，记得我说的话，在未来的10年，人才战争是在 level 3跟 level 4这个区块。level 3跟 level 4这个区块，他们才是现在企业的人才占的位置，不是 level 5以上。level 5以上只要有一个就可以了，只要有一个就可以很顶着用，厉害的一个就够了。OK， 不厉害的多都没有用。所以 level 5跟6呢，主管这种我们称为的部门经理部门协理人不用多，1、2个顶着用。OK， 你给他带到8个部门都没问题，他鞠躬尽瘁都好。那你薪水给他多一点，他都可以鞠躬尽瘁。那真的有协调能力强的人，一个就顶着用了，就够了。但是呢，你 level 4部门的这个单位的主管、基层主管如果人数太稀缺，你的团队没人带，你的团队的执行的效能就是一团乱。这个是很多公司会有的状况。我在这边再次的提醒。所以今天的讲解最重要的一点呢，就是这一群人你必须要留住，这一群人你要没有留住的话呢，对未来的公司的发展会有很大的重创。会有很大的重创。如果公司想要维持，你也要他们；公司要发展，你更需要他们，因为他们就是教官嘛。你新人进来，你要有人带吧，你要有人培训吧，那么他们就是培训新人的人。OK， 这一点大家记得了那这个就是一个最重要的关键啦。那么你要能够留住他们呢，最重要的一个就是什么？你要给他责任，你要给他舞台，你要给他奖励，因为他一个人可以当好几个用。那我们称为一个人可以当好几个人用是什么？因为你让一个 level 1跟 level 2进公司之后，他就只能做他交办的东西，然后其他的东西他也听不懂。可是 level 3不一样，他听得懂，而且他还知道人家要什么，他还知道你说错了。可以啊，所以我要跟大家说呢 ，level 3跟 level 4他们的一个点呢，就是有时候呢，你在讲解很多的一些我们称为隐性知识的时候，他们是辨别的出来的，他们的专业高。所以你真正在放权授权在给他舞台的，就是他们。
一个 Level 3、Level 4的，就是你辨别他们的能力很强。其实这个时候就是伯乐要适得千里马的关键了。这个时候呢，如果你是伯乐，你就会知道说，哦哟，你有这样的能力啊，那其实你被小用了。所以我在接一个公司在带部门的时候，我的第一件事情就赶快去盘点我现在的部门里头谁是 Level 3，谁是2.5，好，谁比较醒目，很聪明，好，然后谁反应比较快，然后谁比较积极，给谁比较好学。那有责任感的人呢是不会抱怨的。这个时候就回到心态了，谁抱怨，谁不抱怨，我专用不抱怨的。OK， 然后我专门挑那些积极、好学、喜欢自我挑战的。那么他们在让我带的时候呢，他们都会很开心，因为他们有舞台。然后他们做好了以后，我就想办法去为他们去争取奖励，因为这是我该做的事情。那当他们责任感不是你教得来的，我要先说一次哦，责任感不是你能够教得来的。就好像一个人他愿意去学东西，这也绝对不会是你安排课程，然后他就会说哦，我就愿意自己上来，不会。你排课程，你就会看得出来，但谁想学谁不想学。所以一个公司在安排教育训练的时候呢，虽然这个是另外一个话题，但我这边先稍微预告一下，公司排教育训练千万不要要求每个人都要上课，你就把它像课表一样公告，然后你看看谁想上，就好像是我们今天的这个直播一样，大家都知道每个星期一的下午5:30台北时间就会有这个 EAS 直播，但是不会有人要你非上不可吧？所以你想上你就会上，想上的呢都会成功啊，那些没上的呢就让他们慢慢让他在那边转嘛。OK， 所以呢我要跟大家说，培训人才也是一样，课表开上去之后呢，你不要去强迫大家非上不可，你就告诉他说，升迁就需要有课程的学习时数，跟大学修课一样。你要没这个上课的时数呢，时数没有达到那个1年规定30堂课程，那你就不符合升迁的资格。我跟你讲，你这样子要求下去之后，你看看谁想上，谁不想上，你就知道谁要积极，谁不积极了。你都不需要去强迫大家啊，非上不可。我在带培训部的人呢，我从来都告诉培训部的人，就说课表发出去就好了，你只要统计谁来上就好了。啊，那些没上的你也不要理他，年底他们就知道了。谁加薪就是看他有没有在上课，谁升迁就是看他有没有上课啊。然后能不能加薪，能不能升迁，就考试你就知道了。考不过的都是没上课的，因为不知道啊。啊，所以呢，我从来都不勉强大家学习，但我期望大家会学习，因为每一个公司都有共同的限制，就是你的行政预算是很有限的。你的预算不会是无上限的，每一个人都拨钱给他上课，不会啊。所以呢，对我来说呢，这个预算呢就是精准投放。那我到底要投放给谁？当然就是看每个人的自我的选择喽。所以我非常尊重每个人的自由意志啊。你想要这样吗？那你就这样，慢慢来，没关系，我也不急啊。那公司的发展呢，也没有说非你不可，但是你有事情做，我就觉得这样就 OK 了。但是你跟我要求薪水呢，如果你是 Level 2以下的，我根本不会理你，反正就是有标准在那里。但是只要谁积极学习，我就会赶快把他进入到一个我们称之为的快速培训通道。好，那只要他愿意学习了，我就会把它放在快速培训通道上面，快速让他上来。那么这就是我在设定的一个条件。所以呢，给责任，给舞台，看每个人的责任表现，然后给舞台，给奖励。所以呢，在兼职的加级呢，就是想要多接一些事情的，就给他兼职加级。能够做管理责任的，管理责任包含了管事跟带人的啊，他就分开来，有管事的津贴跟带人的津贴啊，或加级。那再来就是不同的工作职务呢，它会有不同的津贴，这个时候你的薪资开始产生了结构化，所以薪资的弹性制度的弹性很重要。我在设定公司的薪资政策的时候呢，我一定是在 Level 3以上，我就会开始进入到多弹性运用的结构薪资的政策。所以呢，让部门的主管呢有多元的条件可以去做薪资的调节，然后把人留住，尽量在薪资的政策上不要在Level 3跟4上面产生太多的僵固性。如果太过的僵固化啊，那就会让很多的Level 3跟 Level 4在调薪上面它产生了一些困难，也会导致要留才会卡在我们称之为的行政程序的繁问入节上，这个就叫做官僚体系。
太过官僚化，你的留才的难度会变高。那薪资没有给到位，繁文缛节还没走完人就跑了，所以这个要特别去注意的地方就在这里。OK， 所以红色的部分呢，就是到 Level 3跟4要留才的工具。好，那 Level 3跟 Level 4的留才工具，所以公司的薪资政策到底是为谁设的呢？为 Level 3跟4的人设。公司的薪资政策是为 Level 3跟 Level 4的人设啊，这个也是非常重要的，因为他们最重要，给他们最重要。好，那这个就是我今天要来跟大家做的一个补充说明了。那我们今天的课程的讲解呢，就到这边。大家有没有什么提问？如果想要问的话呢，可以留言给我啊，或者是你知道我的联络的方式，你可以留在 Facebook 上面给我啊，或者是 email 给我 ，Line 给我，也或者是微信给我。OK， 好，那我今天就为各位说明到这边了。那在组织效益的倍增的架构上呢，有许多的层面我们需要面面俱到。那么在整体的概念上，就为各位讲解到这里了。非常感谢我们今天有这个时间跟大家一起来做交流，我们下周见，拜拜。